自来水来这一杯，这一杯，其中哪一杯拿自来水来？有没有理 ？Hello， 好，自来水呢当中呢，我们知道自来水当中有很多的这个叫做氯，氯。那个氯呢，经过加热之后变成什么名啊？叫三氯甲烷，即是致癌元素，三氯甲烷致癌的元素。所以呢，自来水喝多了对身体是不好。还有一个常常忽略就是皮肤也会吸收。所以洗自来水，如果有一些人他会鬼剃头，我撸水还是头毛撸来撸贼，就鬼剃头。这时候你要注意，不可以洗自来水了。因为这样你受不了，你皮肤不行了，过敏了。鬼剃头，还洗洗，头毛洗洗有去那个取水口抓起来，头发都不长在这里，都长在那里了，这严重啊，这没洗啊。还有皮肤过敏的人不可以洗自来水，为什么？自来水里面是氯消毒水，做懂没？好，来，那我们大人哥已经准备好了啊，来，大人哥请解释一下这个实验。这个实验其实是要打点 pH 9.0，没有，因为它也是标榜说它是加了浓缩液进去的。对，所以我们来看看加了浓缩液进去以后会有什么效果。通常我们的海矿600cc 里面总共要滴30滴的浓缩液，100cc 滴5滴，我们只滴3滴，来看看那个效果如何。好，那就开始滴。可不可以请来宾来滴一下，表示我们都没有造假啊？这个同学，你来一下，来一下，给他滴一下啊。这个是自来水，已经滴好了是吧？自来水，你看还没滴，为什么会亮呢？为什么？因为自来水里面其实就是自来水里面它没有经过逆渗透那些，它会亮是因为它里面自来水本身里面就会有一些杂质或一些东西，所以它会亮。可是它不会，水管里面的。对，它不会很亮，可是还是会有一点微亮，就像山泉水它也会亮。因为它里面我们喝起来甜甜的那个味道，它其实是钙元素所造成的。对，我们的海矿是镁元素最多。对，就这样。好，自来水会亮呢，很多人觉得很神奇，其实一点都不神奇，因为来电东西替塞，就是铁屑。自来水运送的过程当中，来电那种管线嘛，管线都会腐蚀嘛，所以各来啃几改你会发现，那这个水是不是有能量的水？一买豆这有能量吗？不是，一起铁屑。各位要分清楚好，接下来大人哥，这边呢就是 pH 9.0知名的国内另一家公司生产，它不是有能量的水，它只是单纯的水而已，所以它不会来电它就是不来电，跟我们大人哥不来电。他说他今年20岁，需要有一个女生来做女朋友，但是一直都不来电，怎么办？好，这个是我们的海矿1400。好，看起来我们大人哥只有跟海矿1400来电，你就娶她吧。好，接下来准备做什么动作？好，同学来滴浓缩液，滴在哪里？好，要滴在哪一杯？滴在第2杯。对，好，随便你滴个3、5滴都行，不要客气好，可以了，滴越少，剩下都是你的，对，要不要？这瓶不知道是谁的，我这种没差，你的可以送，真的送给。等一下我们做完实验再说来，我们大人哥请的我们的伙伴、我们的家人来滴了这个之后，大人哥重新来做实验。刚刚这2杯是不来电的。我们看看来不来电。刚刚呢，他总共滴了几滴呢？大概你滴了超亮的有没有？滴几滴？3、4滴、4、5滴，安尼就足光的啊。咱厝内电火若袂光的时候，会记得爱啥物？用海矿甲拉浓缩一个拉，电火就足光的啊，免去换电火珠啊。来这一杯，有没有看到？也是超亮的，有没有？这个来电了所以呢。经过这个实验，大人哥我们得到什么样的结论？就是我们海矿1400里面拥有那个离子数十分的高，而且它这个水跟人体的血液是十分吻合的。对，所以你喝下去就是会像这个电路一样，整个都通了。对，所以很多病状都会消失不见。好，感谢大人。